你想知道真相，那就跟我来吧。已经快80年了。这是哪？当年我们就是在这里悟出了八邪剑，从吕家逃出来之后，我用尽了各种办法，就是为了回到这里，却一直没能如愿。这是传说中的24劫孤吧？谢谢你把我回到这里。你在这里悟出双拳手，自己却进不来。24劫孤不是你们想的那么简单，这是另一个空间，这里才是真正的异人世界，异人能量的初始之地。它隐隐蕴含着一种力量，引导着进入这里生灵的血脉运转，让人通周天。24劫孤是超越时间的存在，影响你的现在、过去和未来。可惜这么多年我各种办法都试过了，却一直在异世界边缘徘徊，所有的能量流动似乎都停滞了，这具身体也无法长大，只凭我一己之力是进不来24劫孤的。没想到有一天会被你们重新带回到这里。你为什么要回来？当年我、四哥还有大耳贼他们，我们9个人就在这24劫孤里与世隔绝，同参大道。我们一心寻找自己的道，这种志同道合，这种快乐，这种真真切切的完满，如果你没有切身经历过，你永远都体会不到。如果不是在这里，我永远都悟不出双拳手，知道当你终于悟到的时候是一种什么感受，就是最真切地感受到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，就像是你融入了一切，你能感受到整个世界的律动，好像整个世界都在为你雀跃。我爷爷就是在这里悟出的极地源流。因缘际会呀、啊，我好久都没这么高兴了。可气体源流究竟是什么？我不知道，每个人的道都不一样。八奇迹并不只是威力巨大的异能，更重要的是他们都是对于这个世界的一种认识，对于自己命运的一种掌握。或许有一天你能明白，能领悟，或许你这辈子都做不到。大耳贼竟然没有传给你，可惜了。那你呢？接下来打算怎么办？我竟然成了小欢最厌恶的样子。我想回到和小欢在一起的那时候，做回真正的自己，小欢心中的好哥哥，伤害了那么多人，做了那么多坏事。我决定去纳豆通自首。张楚来，你不能像我一样，一定要守护住最重要的人，守住冯宝宝。去吧。
醉死翁吗？是你。哦，好想安开行啊。四哥做的，你爹当年真是风华绝代呀。他很宠爱你，但你却出了事。当年他召集我们八个回二十四节，就是为了救你。八奇迹各有所长，只有我们八个人全都在场，才能彻底救活你，让以前那个冯宝宝原原本本的回来。但是你没有来。不是我不想来，是吕家人困住了我的双全术，原本是负责唤醒冯宝宝的记忆的，只可惜上次欠你的，这次我还给你。宝儿姐的记忆在哪里？当年他们只唤醒了你的身体，你的记忆这么多年都留在了这个山洞里。失手，爹！宝宝快来，爹给你带了好东西，你肯定喜欢的。爹真好。这散落的气不接触气去，我只能勉强维持。宝宝，我会把一切都还给你，你的家人，你的过往，你想要有的一切都在这儿，跟我来。宝儿姐先别信他，吕环就是被他害的。张春兰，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事，认识了那么多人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过去，有自己的家人，你也有爷爷，虽然不再认识了，但起码活在你的记忆里。我刚才在火车上看到那个男人了，我看到他为我流泪了，但我不晓得他，我想晓得他，我想晓得我爸爸以前是哪个疼我的。记忆的进程，
当年他们八个就在这儿围着你复活你，而我被关在李家的地窖里受尽了折磨，如同行尸走肉，但我还是相信我的好兄弟们肯定会来救我。可是他们没来，我太傻。我太傻了。当我看到冯宝宝你的那一刻，我就明白了，他们根本不在乎我。这个世界充满了恶意，你的这具身体集结了八奇迹之力，只有我才配拥有。你根本不知道八奇迹真正的力量，只要我得到它，我将无言于天涯。段木英，你干嘛？段木英，你在干嘛？他的记忆不提出来，我的记忆怎么进去啊？打二贼的孙子，我就让你看个清楚。二贼，不知道你听到什么吗？段木英，住手！朕即将会反噬，你给我住手！这是集八奇迹之力布下的棋局，就是张执维来了也打不破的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奴隶了。张楚，你跟我回去吧。跟我来，我让你高兴高兴。这样大自己不会很疼吗？那你告诉我，我应该怎么做？你不应该大自己，应该找到那些伤害你的人，打他们才对。张楚，不用怕他，做了姐的奴隶，以后就不用再隐藏或者逃避了。不想再趴着活，那就站起来。从今以后，堂堂正正地活下去，把找你麻烦全部都打飞。姐找到你。张春兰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奴隶了。好的，王二姐。江南张春兰，从今天开始就是你的奴隶。千万别把我当奴隶。来，给主人找个粮。遵命。主人。
宝儿姐，宝儿姐，我错了，宝儿姐，宝儿姐，宝儿姐，你不要杀我，宝儿姐！亏了。我也知道，我继续下去，我可能身体会有零件留在这里。但如果我不继续下去的话，我的尊严就丢在这里了。冯宝宝，这场主仆游戏结束了。我叫你回来，跟我走，跟我走。啊！对不起，张楚岚，我向你道歉。宝姐，你为什么不躲？那能无法子。宝姐，你醒醒！我以后再不跑，我以后会乖乖当你奴隶。我也不晓得，张楚岚，我也想回家。你们怎么样？在这儿啊！儿子，我帮你找到真相，找到可以回去的地方。冯爸爸，我有一件事情想拜托你，在我死后，请你替我保护好楚岚，可以吗？我能答应你。他才10岁，你难道都能够一直看着他，一直等下去吗？爷爷说的对，时间我有点事，我等点事。冯爸爸，可能的话，最好不要让他知道你的存在。别动，再动我打你了哈！你一直都在，一直都在。啊！
张楚岚，你就别站起来！张楚岚是后起之秀，该怎么去？何去何从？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一定要扛，不丧气。 助于斯，更助于喜。人活他们目的，不一定准备着好人家。唯有心地纯善，维护天下一人，倾尽全部人民才会归正。这个世界，出来投标脸！彻底颠覆了。当你把这世间的能量纳入了己身，再以你的方式，大大方方的还给这个世界，这就是意义的艺术。很多人可以不曾生，不知所知。 坏人越多，咱们做越多。那就凭什么？我真的要死了吗？成为宇宙星辰的一部分？但我好像还能听到大家的声音。张楚岚。张楚岚。其实就像宇宙和星辰。 气体源流，我只是个小人物，守护不了整个世界。我只想守护我想守护的人就够了。因果命数，一个一个的，好像能把这天下风景尽收眼底。都凭我不信！啊！ 已失去了小幻，你不能再失去冯宝宝。我只要这眼前的风景，就这一片。啊！
太出太意，无相无形。墨汁灼重，书变清新。无余混沌，分歧昏明。天德以见，地德以宁，民德以雅，物德以蒙。三才之内，万类咸亨。四海万象，皆有道可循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树之尽头，气体源流。宝剑，仅不过如此，装什么委屈，悟什么道，道只有眼前这一条。前路上你左顾右盼，其实是贪生怕死。你看得见前路上有人等你吗？多年，接下来换我守护你。是尽头，无道不孤。
谢谢你们。跟老板说了，别让他走了。三哥四儿，你们怎么在吃火锅也不管我？四儿，走一个。四哥，我睡了多久啊？三年，三个月，还是三年？三哥，我不会是死了吧？好了，三儿，酒足饭饱了，咱们也该给张楚岚那小子上坟去了吧？那是不是得准备点贡品？其实我觉得也没有啥。不用啊，四哥，我就在这里啊，你看看我。三儿，四儿，他们都倒了，我们起来出发，自信冷悟。你醒了。宝儿姐，你看到我醒了，你开不开心啊？开心，不用照顾，你可以做正经事了。什么意思？这三个月一直是宝宝在照顾你。那他为什么说话这么冷漠啊？你不是看到端木英把他的记忆抽取并且销毁了吗？宝儿姐，我是张楚岚阿莲，我是你奴隶啊！没关系，宝儿姐，你就算忘了也没关系，我们还有时间可以重新认识。我叫张楚岚，新浦开大学大四学生，曾经当过你弟弟。还做过你奴隶。那你跟结婚吧，就只要缺个奴隶。漫长路中走到尽头，走。
开工。唱着这首歌，沿途风光是否都记得？愣着干什么呀？走。喜怒哀乐全都不是。边走边扎吧。你这觉睡得够久的啊，终于遇着一个比我还懒的人。你这是干嘛？你们都认识吗？嗯，他认识了。那我就不用再介绍了，这是我刚上的奴隶，你们以后都对他客气点。时间不早了，我们走吧。走。走，到头来宝儿姐才是最幸运的，因为她忘掉了一切，这才是最好的结果。每个人来到这世间，所有人都是一颗种子，终会长大，也都有各自的路要走。但是如果你真有麻烦的话，我帮。每个人的路或沉重或艰难，小花，或欣喜，或悲伤。此处也，对不起。圣者，封杀宴。我的价值我自己说了算。我们经历种种，不放弃，毅然前行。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自己，有不同的特质，但我们拥有共同的勇气和力量，收获成长与爱。修行不在过去，在现在。所以宝儿姐记得或者不记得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只要我们一直守护着彼此就够了。上车。宝儿姐，什么任务这么紧急啊？吃顿饭的时间都没有。来不及了，他们遇到麻烦了。他们谁啊？宝儿姐，你说清楚点。所有人。谁啊？你、我、三儿、四儿、王爷、朱国清、张林，所有人。发生什么事了？那里起皮源流，那异能结彻底乱套了，我们就要来不及了。我们的故事发生到这里暂告一段落，假神之乱的秘密被揭开一角，但远未结束，我们的少年异人们也即将踏上新的冒险征途。来了，快递，请签收一下。太小，这也太小，跟我画的女主角简直一模一样。
人之上，一人之下，是来就不平凡，不知何为怕，浪迹天涯，四海为家，一心妹妹独行人世界繁华，前路浪大，把责任背下，我寻求真相，不顾险境多大，在千古之间迎风踏，习武雷震，把自己点名升华，耶、yeah, ，不愿做任何人背景，我连命运就由我自己来主宰，生个出现的我迎着淡淡地成五彩斑斓的，才可以立一个人独白说，己不由心，心又能有几愿在我心中存，一身本领在，吸得金钟魂，放过为何惧，想要往青春练就我心肠，但随即一边踏过一边住，只念某一点听见北方传来清晰的呼喊，我看到希望出现在你面前，穿过这梦境，把故事听遍，我看透这世界一封信，变淡不断修炼的去跨越这一切，想走的路就不好走，想做的人也不好做，追求的东西太多了，才会忘了自己最想要什么，我习惯去面对些挫折，因为我从不把过去做错的，人生就是如此会变会莫测，都是白骨素质，不过是过客，别不在意其他任何沉重的东西，我依然不会累，在对人生上的步骤，我坚定相信自己不会退，喜欢每下化作美，脚尖成双蝴蝶飞，回望身后飘起的泪花，思念迎风向北追，我放过为何惧，想要往青春练就我心肠，但随即一边踏过一边住，只念某一间听见北方传来清晰的呼喊，看到希望出现在你面前，穿过这梦境，把故事听遍，我看透这世界已放心，变淡不断修炼的去跨越这一切，谁能与我这么邂逅，我不在乎你到底来自何方，随时都握紧拳头，在背地之上皆星辰，永远闪着光，不停地向前走，尽管身上受了伤，还是依然放声歌唱，在有你陪伴的地方，谁能与我曾邂逅，我不在乎你到底来自何方，随时都握紧拳头，在背地之上皆星辰，永远闪着光，不停地向前走，尽管身上受了伤，还是依然放声歌唱，在